我们一起听一下，看一下什么样的声音能把射电都给拦住了。听到没有？慢速的时候，你踩一下刹车或者加一脚油门的时候，就嘎嘎嘎嘎嘎嘎的响，不管是好的路还是坏的路都响。快速的时候呢，你不踩刹车，它一路也是嘎嘎嘎嘎嘎嘎，此声音实在是非常的烦躁。从中午吃完饭以后开始处理了，到现在现在已经4点了，终于找到问题了。他妈的一直在内饰里面去找问题，还以为是踏板上面哪里摩擦的声音，找到现在终于把问题找到了。有没有听到这个声音？就是油箱这边发出来的，从外面传到里面去，然后在里面开起来的时候就感觉一直在仪表台里面的声音。所以说在里面去处理问题啊，你就是处理一个3天3夜，它也是找不到问题的。所以说搞异响这个东西，不要局限在某个点上面。